嘉欣洗完澡去拿润肤露，这时一个鬼影突然出现在了镜子里。她冲进房间，闭上眼睛，但那种令人毛骨悚然的惨叫声依然不绝于耳。这是哥哥张国荣生前的最后一部影片，其中的某些细节似乎预示了之后发生的事情。今儿跟大伙聊一部香港的悬疑惊悚片《异度空间》。从小父母离异的嘉欣在某栋公寓租下了一套房子，房东强哥一脸的奸笑，从他那异乎寻常的热情中可以看出这套房子已经空闲很长时间了。至于房子为什么一直租不出去，这是强哥心里一个不可告人的秘密。屋子刚收拾好，嘉欣就看到了一个不应该存在的东西，不过他已经习以为常，见怪不怪了。住进来的头天晚上，屋子里就出现了诡异的响声，一个穿着绿裤衩的男人一晃不见了。心理医生阿荣是一个无神论者，他认为所谓的怪力乱神全都是封建迷信。晚上阿荣回到办公室，看到了单位同事陈医生给他发来的信息，原来嘉欣是陈医生的小姨子。由于嘉欣声称自己能看到鬼魂，因此陈医生希望阿荣能帮帮嘉欣。阿荣是个工作狂，除了睡觉吃饭和方便，他的每分每秒都在忙碌的工作，这种工作状态根本让他无暇考虑别的事情。第二天上午9点，阿荣在办公室接待了嘉欣。嘉欣认为自己没有精神病，他所看到的那些根本就不是幻觉，他已经看过很多医生了，也吃了很多的药，但没有一个人相信他见到了鬼。由于水管漏水，嘉欣找房东去修理，两人在一起吃饭的时候，嘉欣才得知房东的老婆孩子在一起泥石流事故中遇难了。嘉欣察言观色，发现房东的精神上似乎有些问题，好像至今仍不肯相信老婆孩子已经死的事实。晚上电闪雷鸣，下起了大雨，房东的老婆孩子的遭遇在嘉欣的脑子里一直挥之不去。很快嘉欣就看到了房东的老婆孩子，惊慌失措的他急忙给阿荣打了个电话。阿荣的到来令嘉欣的情绪稳定了不少，阿荣认为嘉欣目前所遭遇的跟长期失眠有很大的关系。阿荣经过一系列的分析，认为嘉欣的内心隐藏着不为人知的伤痛，这些挥之不去的阴影一直折磨着他。而在替嘉欣治疗的期间，阿荣表现出的一些状态也不是太正常，他的内心似乎隐藏着更大的伤痛，这也是他为什么会对嘉欣的心理状态把握得那么准的原因。经过陈医生的介绍，阿荣才了解到嘉欣的一些经历。原来嘉欣自幼父母离异，爹妈再婚之后都不愿意要她，加上男朋友又被别的女人抢走，一系列的打击使得嘉欣的精神几近崩溃。在阿荣为嘉欣治疗的过程中，嘉欣渐渐地爱上了阿荣，但阿荣似乎有难言之隐，虽然他对嘉欣也有所心动，但还是婉言谢绝了嘉欣的好意。遭到拒绝的嘉欣晚上在电脑上发泄着自己的情绪，精神状态刚刚恢复了一些的他再次产生了幻觉，房东的老婆孩子出现了，嘉欣无法承受这突如其来的打击，再一次割腕自杀了。看着躺在病床上的嘉欣，阿荣内心无比的自责。他来到嘉欣租住的屋子替嘉欣拿换洗的衣服时，遇到了鬼鬼祟祟的房东强哥。原来房东和老婆孩子之前就住在嘉欣目前租住的这套房子里，后来老婆孩子死了之后，房东才搬到了别处。但这哥们儿由于精神受到了刺激，一直以为老婆孩子早晚有一天会回来，但他又担心老婆孩子回来找不到自己，于是便来到嘉欣租住的屋子里，在门框上贴了张便条，告诉老婆孩子他已经搬家了。房东的这一行为可把阿荣给气坏了，赶走房东之后，阿荣突然听到一种奇怪的声音从卫生间传来。原来楼上住着一个死变态，没事就在水管上敲敲打打的吓唬嘉欣。经过深度的分析，阿荣终于找到了嘉欣的心结所在。自幼父母离异，一个人为了生存而打拼，形成了很强的占有欲，这种占有欲后来又影响到了她的恋情，这也是她的男朋友为什么离开她的原因。阿荣说完打开了门，嘉欣的父母出现在了门口，积压在内心多年的情绪终于爆发了，父母也深感内疚，在嘉欣的面前做了忏悔。嘉欣的心结打开了，和父母也重归于好了。嘉欣的病好了，阿荣却出了问题，那些曾经他极力想忘记的伤痛开始如影随形地跟着他，令他避之不及。为了摆脱不堪回首的往事，他甚至采取了电击的方法。在陈医生的开导下，阿荣决定面对自己的内心，他主动向嘉欣表白了，两个孤独的灵魂终于靠在了一起。两人在图书馆遇到了嘉欣的前男友，从他前男友的表情上来看，似乎对嘉欣仍心有余悸。本来一切都走入了正轨，但就在这个时候，一对陌生大叔大妈的出现揭开了阿荣尘封的记忆，这段记忆也是他这些年来极力想忘掉的。他每天疯狂的工作，就是为了让自己不再去想那不堪回首的往事。阿荣奇怪的举止引起了嘉欣的注意，他把自己看到的情况告诉了表姐和表姐夫。三个人来到阿荣的家里，果然看到阿荣像梦游似的，而能唤醒他的只有闹钟。虽然阿荣极力否认自己有精神问题，但该来的终究还是来了。那一张张照片和一封封带血的情书不断地刺痛着他的心，一个女学生模样的鬼魂如影随形，不断地骚扰着他，无论他跑到什么地方都无法摆脱。他知道逃避不是办法，现在必须要勇敢地面对了。
原来阿荣在上学期间呢，谈了一个叫雪儿的女朋友。阿荣山盟海誓，说只要雪儿死了，他就会陪着她一起死。雪儿为阿荣付出了很多，想着将来两人一定能走到一起。但雪儿的强势让阿荣渐渐感到了压力，两人的误会也越来越深。当雪儿觉得阿荣要抛弃自己后，一怒之下就跳楼自杀了。雪儿死了，但她的怨念这么多年一直缠绕着阿荣，希望阿荣能兑现当初的诺言，陪着她一起死。旧伤疤被揭开，阿荣有一种血淋淋的刺痛，他决定从雪儿当初自杀的这个楼顶跳下去，永远结束这个带给他多年的痛苦。但雪儿最终放弃了这个执念，他希望面前的这个男人能够幸福地活下去，这可能才是深爱一个人最纯粹的体现吧。看完这整部影片，我们还是来首唐诗压惊吧。无心睡眠当年情，明月夜路过蜻蜓，似水流年胭脂扣，别话能与谁共鸣。